这只误入沙漠的猫就要死了，但先别急着可怜它，因为不远处还有条即将被晒死的鱼，但是你也没必要同情它们，因为它们都是装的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，一条改了花刀的鱼在50度的沙漠里爬，还有一只正在沙漠里溜达的猫。你好。但更离谱的是，沙漠里都有了鱼和猫，可它的心里却还是没有你。我觉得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它不配。李总，沙漠甲年，一种生活在沙漠里的鲶鱼，孤独且勇敢的单身患者，绰号孤勇者。虽然这里确实是属于沙漠地带，但这里的降雨量却是撒哈拉沙漠的300倍。每当雨季来临，充沛的降雨量让这里的沙丘形成了几千个大大小小的湖泊。雨水充足与外界水湾连通的时候，就会有很多小鱼来这里度假。而到了旱季，湖泊又会很快干枯，而那些过惯了安逸生活的鱼儿们也就变成了烤鱼。而我们的主角却不愿坐以待毙，想要活下去就得尽快找到新水源。虽然干旱的沙漠十分炎热，不过这点困难并不能阻止他要活下去的步伐。他们可以依靠强有力的鱼鳍在沙漠中爬行30天，甚至还进化出了在沙漠中寻找水源的超能力。现在摆在他面前的就只有2条路，要么到达目的地，要么到达目的。也不知过了多久，虽然甲年还没找到水源，但好在还遇到了渔夫。毕竟沙漠里都有鱼了，那沙漠里有渔夫也是很合理的吧？虽然很合理，但是也很离谱。沙漠里都有渔夫了，可他的心里却还是没有你，一定是他眼盲心瞎。对。经过了2个半段时间的爬行，主角终于找到了水源。但聪明绝境的渔夫也跟着甲年留下的印记找到了水源。甲年本以为是回归了大自然，没想到却被撒上了孜然，还连累了其他正在度假的小鱼。对此，小鱼们也表示：你妈了！既然沙漠里都有鱼了，那沙漠里有猫也是很合理的吧？沙丘猫跟我那个不争气的老表一样，白天没啥屌事，晚上屌没啥事的小可耐。他没有梦想，过得特爽，日月所照，皆为华夏。沙丘猫主要生活在我国的撒哈拉沙漠，因此它也是史上拥有最大猫砂盆的猫。屌不屌？经常去沙漠晒太阳的老表都知道，这里白天的温度高达50度以上，所以沙猫通常都是白天睡大觉，等晚上凉爽舒适的时候接着睡。舒服。毕竟坚持长期不自律，又何尝不是一种自律呢？你能在浪费时间中获得快乐，那就不是在浪费时间。因此也让它成为了我国的第58个民族睡眠不足。众所周知，猫科动物一直都处于食物链的顶端。虽然沙猫的外表看起来跟家猫差不多，但它却是沙漠中的超级杀戮机器。它的脚底长有厚厚的皮垫，皮垫上还长有一层厚实的绒毛，让它不惧地表高温的同时还不会留下脚印，令捕食者无法追踪到它的踪迹。更神奇的是，它的耳朵长在脑袋上，可以第一时间将声音传递到大脑，甚至还能听到人类听不到的声音，就比如马超。作为沙漠中最凶猛的猎手，沙猫的咬合力也是同体型下猫科动物中最强的。是的，据说它一口就能咬死一头成年河马。对此，河马也做出了回应。Funny mud go pee。突然，一只胖的没有脖子的鲨鱼蜥成功的打开了猫的味蕾。既然是鱼，就归猫管。在泛有引力的作用下，它毛碎碎的靠近猎物。为避免对方拒绝这么丧事，他将3步化为了2个1.5步匍匐前进。虽然此次捕猎绝非易事，但好在运气这东西说来就能来。再见了，兄弟，再见。说走就能走，果然机会都是留给有准备的人，没机会就别瞎准备。既然成功是要靠后天的努力，那今天和明天就先睡吧。虽然白忙活了一场，但好在还能喝上沙漠里的特产西北风。据我多年研究发现，太阳的落山也就意味着夜晚即将来临。一只自带番茄酱的薯条正在干饭，鸡贼的他算准了此刻的沙猫正在休息，因此才能成功的活到了死，可以通知家属了。死者生前还是活的。吃饱喝足后，猫也想体验一把索然无味的感觉。
好在缘分有时候就是这么的奇妙哦。妹子交朋友嘛，吃喝拉撒都在一起的那种。讨厌死了。主角对新出的妹子很满意，更重要的是，对方还提前生好了3个孩子，买1赠3，主角也感觉挺划算的。果然，成年人的爱情就像香蕉，不是绿了就是黄了，一口都还没吃，却先变黑了。